俺的米爷，你呀，那个时候还没你妈会玩呢。哎，你多少岁嘛？好不要脸。俺的米爷，你个时候还叫刚刚说呢。我回家来养一只。来来来，吃来，会不会被养反？没得了，啊，没得了，反正没得了。那个没到啊，不，那个没走呀，不，那，哎。